美国10大风景名胜，您打卡哪几个？在美国这片广袤的土地上，自然与人文的瑰宝交织成一幅幅动人心魄的画卷，吸引着全世界的旅行者前来探索与体验。若谈及美国的10大风景名胜，我心中不禁浮现出那些曾让我驻足流连、心灵震颤的地方。虽然无法亲自打卡每一处，但通过想象与回忆，我尝试用文字勾勒出这些美景的轮廓，分享那份跨越时空的感动。首先跃入脑海的是大峡谷，那是一道横亘于亚利桑那州的自然裂痕，仿佛是地球母亲不经意间露出的沧桑痕迹。站在南缘的观景台上，望着那绵延数百公里、深不见底的峡谷，心中不由升起一股对大自然鬼斧神工的敬畏。阳光斜照，岩石的层次与色彩在光影交错中变幻莫测，每一次凝视都是对心灵的一次洗礼。提及美国自然奇观，怎能不提黄石？作为世界上第一个国家公园，它不仅是自然生态的宝库，更是地热奇观的集中展示地。老钟石喷泉定时喷发，如同大自然最守时的钟摆。大棱镜温泉则以它那五彩斑斓的色彩，讲述着矿物质与热水的奇妙化学反应。漫步于公园之中，仿佛穿越到了一个既熟悉又陌生的世界，每一次呼吸都充满了探索的喜悦。位于美加边境的尼亚加拉瀑布，以其磅礴的气势和震撼的视觉效果，成为了无数人心中的向往之地。站在瀑布前，听着那震耳欲聋的水声，看着水雾在阳光下形成绚丽的彩虹，那一刻，所有的烦恼似乎都被这股强大的力量冲刷得一干二净。乘船靠近瀑布，感受水花溅在脸上的清凉，更是让人难以忘怀的经历。金门大桥，这座连接旧金山与马林半岛的钢铁巨龙，不仅是工程技术的奇迹，更是无数浪漫故事的背景板。每当夕阳西下，大桥在金色的余晖中更显壮丽。漫步桥上，望着远处的海湾和城市轮廓，心中涌动的是对未来的无限憧憬和对美好生活的向往。作为美国的象征之一，自由女神像矗立在纽约港的入口，高举着火炬，仿佛在向世界宣告自由的到来。乘船靠近女神像，仰望她那庄严而慈祥的面容，心中不禁涌起一股对自由和平等的深切共鸣。登上女神像的基座，俯瞰纽约的繁华景象，更让人深刻体会到这座城市的活力与包容。当然，除了以上几处，还有夏威夷火山国家公园那沸腾的熔岩和壮丽的火山口，约塞米蒂国家公园中挺拔的红杉树和飞瀑流泉，大提顿国家公园里巍峨的山峰和宁静的湖泊，每一处都是大自然精心雕琢的艺术品，等待着有心人的发现和品味和。在未来的日子里，我期待着能够亲自踏上这些土地，用双脚去丈量它们的宽度，用双眼去捕捉它们的美丽，用心去感受它们的魅力。